我们现在装的是这个失重带，先把这个装上去，然后四边都有螺丝固定的，先把螺丝上了，把失重带固定好，螺丝上去，然后呢，接上电源。这个电源有两个，短的这个是之前研盘的，四个插座；而长这个三个插座的，是接连这个失重带的。接上之后，然后这个挡边装上电源感应器，装好电源感应器，然后这里把挡板也固定好，锁上这个螺丝。这样子整个失重带就装好了。